好，第3题这一题合并除式求余式的问题。他告诉我们说，除以 x 减1、x 减2、x 减3的时候，那余式分别是3、7、13。这题目告诉我们的。那接下来他说，那如果3个除式合并在一起，全部凑在一起，那么余式又是多少？3个除式要合并，合并除式求余式问题怎么做？合并除式求余式问题，来，首先第一件事情。被除商与关系，我先把它写一下吧。我现在开始知道什么东西，除以 x 减1的时候，来我先列哦。如果我拿去除以 x 减1的时候，会得到一个商，不管商是多少，题目跟我说，第一个余式叫做3，我把它写上来。说过很多次了，你看到被除商与关系，先把它写上来再说，好不好？再看看题目是什么。第二个除以 x 减2的时候呢，会又得到一个商，然后余式是7。第3个除式是 x 减3，然后商假设在 Q3 的话，余式叫做13。好，这几个是题目告诉我的。然后题目是什么？题目是说把3个除式合并在一起，余式多少？3个除式合并，来我就写喽。3个除式合并，除式变成 x 减1、x 减2、x 减3，全部并在一起的时候，这样的情况之下，一样商不重要，商假设这个 Q4 我们 x 式。题目问的是，请问一下，余式这一款是多少？被除式、除式、商、余式。题目不问商，所以商给个代号就好。被除商没关系，来余式怎么做？哇，这怎么做？首先，我们知道除式是一次的时候，余式是一个常数，当然是如此。那现在的所求，除式是3次 ，x 相乘3次了，对，除式3次，余式最多几次？2次，是吧？这里是不是应该要是一个2次式？2次式怎么假设？2次式你大家可以假设成 ax 平方加 bx 加 c 这样就好了。可是当然，我们在课堂上跟大家提过，可以用牛顿的假设法，会比较单纯、比较轻松、比较好做，好不好？牛顿假设法怎么假设？再跟大家说一次，牛顿假设法又称为阶梯假设法，因为它每往后走一步就踢掉一个同伴，可以吗？往后每走一步就踢掉一个，往后走一步就踢掉一个。你看这里有一个3次式，对不对？我这里要一个2次式，你能不能告诉我怎么做出一个2次式？跟前面尽量靠关系哦。前面3个随便抓2个就可以得到一个2次式，对不对？抓哪2个？我用 x 减1、x 减2相乘，这样是不是就有一个2次式了？但是补一个倍数给它，这来担任我的2次项。接下来1次项来。从前面再抓一个，谁是1次项？2个都是啊，随便抓一个，抓谁？你要抓 x 减1还是 x 减2 ？OK， 我抓 x 减1，好不好？那补一个倍数给它 b。最后嘞，最后还需要一个常数项，常数项就提光光，你会发现3个相乘，2个相乘，1个没了，是不是越来越少？这就是所谓的阶梯假设法，牛顿的假设法，可以吗？这样假设有什么好处？这样假设就可以把刚刚条件并列带进来。求余等于求值，求值等于求余，这3个余式条件等于告诉我3个函数值的关系。第一个 f(1) 就等于3，第二个 f(2) 就等于7，第3个 f(3) 会等于13，等于知道这3个条件，可以吗？如果这3个条件没有问题的话，当然 f(1) 要等于3，我就把1带进来试试看，所以我就可以知道一个一个做咯。当我带1进来的时候，1带到前面等于1带到后面0，1带到后面0，1带到后面0，剩下谁？剩下 c 留下来而已。而 f(1) 我知道会等于3，c 值瞬间解决了，可以吗？如果 OK 的话，接下来第2个条件 f(2) 等于7。当我带2到前面，就等于 f 带入2到后面，变成0，不理它，变成0，不用算了。带入2，结果2减1，1倍的 b 加上 c，1倍的 b 加上 c。题目告诉我们 f(2) 叫做7，c 等于3，那是 b 值也完成了。b 值谁加上3等于7？当然是4喽，直接把它做出来。
所以也可以的话，最后呢还有一个条件 F3，你会发现3个条件刚好可以解出 A、B、C 3个数字。当我带3进去的时候，3减3等于0，0乘以不管什么东西都是0，不理它了。3减1、3减2乘在一起得到2A。再一次，3带到中间的地方去，3减1 2，2倍的 B， 最后还有一个 C， 全部加在一起等于13。题目告诉我的13，好不好？所以 C 等于3，B 等于4，都有了，请把它都带进去。所以说 C 等于3，B 等于4，4得8，8加3得到11，11到6边去，13减11乘以2，2A等于2。纯计算动作我做的比较快一点点，得到 A等于 B， 这样结果可以吗？如果通通都做出来了没有问题，那么题目问的余式不就完成吗？题目问的余式就是在 A 等于1，然后 B 等于4，然后 C 等于状态C 等于3的状态学项，这整串式子就叫余式。所以余式不用乘开了，就叫做1倍的 l 减1乘以 l 减2，加上4倍的 l 减1，再加上3，这就是题目所求的余式完成，可以吗？